别那个这么快，你看你没洗呀？就黑了吗？是热的呀，这是热的呀，那黑了呀，直接宣布失败呀！这个，再来。这个炭太难点了，烧红了之后，鼓风机一吹又灭了，找一点枯树枝把它引燃吧。叫他们呗。先等它慢慢烧会儿吧，都已经10点了，炭还没烧好，完全烧燃，我估计得一段时间。来瞧一瞧炉子的情况，整了半天了，感觉又要灭了，还是找一块炭把它烧红、烧透，彻底给它烧明白了，然后再扔下去。又把它全灭了吧？完了，又灭了。